位於台東縣太麻里鄉嘅多良車站，於1992年啟用，被譽為台灣最美火車站。最初係為咗南迴鐵路調度需求而設，然而由於當地居民稀少，客運量極低，台鐵喺2006年正式裁撤。目前火車經過只會過門不入。目前車站改建為多良車站景觀園區，入內需要俾10元台幣。雖然無車可搭，但呢份鐵道與大海並存嘅寧靜美感，依然吸引無數攝影愛好者前去朝聖。記住帶多2支防曬，如果唔係車站未睇完，你已經變咗舊台東黑炭。歡迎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我哋係 Rail Shooter。